大家好，今天我们继续在 WTF 学院进行 3D 应用系列课程的学习。今天学习内容是数字签名。这部分内容可能略显生涩，不好理解，因此同学们有任何问题，也欢迎随时在视频下方的评论区与我们交流。希望我们通过本科的学习，能够掌握数字签名的机制，同时学会如何利用数字签名来实现 NFT 白名单的机制。那我们就进入今天的这一课，第37课，数字签名。如果你用过 OpenSea 交易 NFT， 或者说你用过 MetaMask 小狐狸钱包，那么对签名应该就不会陌生。下面这个图呢，就是小狐狸钱包签名时弹出窗口，它可以证明在不对外公布私钥的前提下，来证明我们是私钥的拥有者。以太坊所使用的数字签名算法是 ECDSA， 也就是双椭圆曲线数字签名算法，它是基于双椭圆曲线私钥公钥对的一种签名算法，起三大作用：身份认证、不可否认性和完整性。那关于数字签名呢，作者也为我们提供了维基百科的数字签名的链接，有兴趣的同学呢可以点击学习数字签名关于定义、历史等等方方面面的信息。那我们今天主要是来了解数字签名或者 ECDSA 算法和标准中我们要做哪些事情来实现签名和签名的验证。在 ECDSA 标准中包含两部分，作为签名者，他利用不公开的私钥对一份公开的消息进行签名，这个签名呢是公开的，而作为其他人会使用公开的这条消息和公开的签名，也就是签名者利用私钥完成的签名来恢复签名者的公钥并验证签名。也就是说，签名者利用私钥对消息进行签名，而其他人通过消息和签名来恢复签名者公钥，通过公钥来验证这份签名是否有效。在示例代码中呢，会有一份 ECDSA 库的实现，我们通过它来理解签名的过程中的每一步。这节课中会用到五组数据，如这个示例代码所示，私钥、公钥、消息、以太坊签名消息和签名。那我们呢，目前只需要了解公钥、私钥对就可以了。消息、以太坊签名消息和签名呢，都会在后续的学习中每个阶段逐步的基于我们所有的信息来生成。我们首先来学习如何创建签名。要创建签名，第一步是打包消息。在以太坊的 ECDSA 标准中，被签名的消息是一组数据的 catch-up 256哈希。我们可以把任何想要签名的内容按如下方式来做哈希。首先调用 ABI encode packed 函数来打包，然后用 catch-up 256 函数哈希生成我们所要的消息。下面这个例子就是将一个地址类型变量和一个无符号整芯变量进行打包，并进行 catch-up 256 哈希。这正是我们后面示例合约中会用到的消息格式，一个账号地址和一个 token ID。 这个消息就标识了，当然是我们在后续白名单的这个示例中，这个消息就标识哪个账号对哪一个 token 有访问权限。这就是哈希消息的计算。接下来呢，是对这个消息再做一次计算，来计算以太坊签名消息。为什么我们需要这一步呢？因为消息可以是能被执行的交易，也可以是其他任何形式。为了避免用户误签恶意的消息， EIP191 给我们一个提倡，也就是在消息前面加上固定的字符 Ethereum Signed Message，并对这个数据再做一次 catch-up 256 哈希，
作为以太坊签名消息。它的实现呢，就像我们下面这个示例代码所示，非常简单，依然调用 ABI IncoPact 函数。第一个参数呢，就是我们固定的这个字符串；第二个参数呢，就是消息，或者说第一步创建消息得到那个哈希，将它再做 K256 的哈希计算，得到以太坊签名消息。签名消息呢，就是下面示例代码这里给到我们的这个长长的一串。我们一会儿通过合约的执行，我们来确认这一部分。在完成了以太坊签名消息的创建后，就可以进行最后的签名操作。签名有两种方式，一种可以利用钱包签名，另一种呢可以通过脚本或者代码来进行签名。课程为我们提供了一份 Python 实现，它可以为我们在代码层面来实现签名。这种方式呢，通常会用在批量调用中，程序化的方式方便我们进行批量操作。那我们今天的课程中呢，就利用钱包来签名，通过钱包、小狐狸钱包以及浏览器，以这种更加直观的方式来展现究竟最终的签名是怎么做的。在这个签名的过程中呢，我们会用到 MetaMask 钱包，钱包中的 Personal Sign 方法会帮我们把消息自动转换为以太坊签名消息，然后发起一个签名，所以我们只需要钱包中的操作点击按钮即可。这里要注意的是，签名者的钱包必须和 MetaMask 当前连接的账号是一致的，也就是说我们签名者必须是现在我们小狐狸钱包中打开这里连接的账号。所以正因为此，我们需要首先做第一步，将课程中的私钥，这份私钥导入小狐狸钱包，这样才能够在钱包中使用这个签名者账号或者这个公钥。我们可以看到这里呢，通过钱包右上角这个图标呢，就有个 import account， 这里粘贴私钥然后导入就可以完成操作。完成操作以后，这里就会看到这个公钥地址。我将这个账号名称改成 WTF test account， 同学们也可以自行的去做一些修改，改成自己想要的名字。当然这里是没有连接的状态，马上我们会看如何把它连接。当我们导入账号以后呢，课程告诉我们是可以来到比如 OpenSea 这些网站完成连接的，因为这些网站是支持小狐狸钱包。那我们就来到 OpenSea， 我已经打开这个页面。打开这个页面呢，要做连接操作，我们可以按照这里给到我们的步骤，首先 Ethereum Enable 函数调用，即使就是我们现在还没有处于连接状态，大家可以看这里我并没有连接吧，应该啊，连接了。当然这里呢也是可以，当然有兴趣呢我们可以再来操作一下，这有 Connected Side Disconnect， 可以看到这里就没有连接了。我们依然可以使用 Enable 函数，我用了await 关键字这个 keyword， 因为 enable 函数呢是一个异步调用，所以它返回的是个 promise， 这也是课程当中截图中我们看到的 promise， 它返回是这个。那我们希望它返回，等待它返回值，那就使用 await 关键字来做个等待，等待异步操作的完成，它就会给我们拉起小狐狸钱包，我们使用 WTF 这个测试账号，然后完成连接。函数返回的时候呢，给到了我们这个连接账号的地址，这个呢正是我们刚才课程中看到的那个公钥 E16C 开头的。我们可以回到这里看到这个 E16C 开头这个公钥。那我们现在就完成了连接，打开小狐狸钱包呢，会看到这个地方是连接状态。对，接下来就可以做签名了。
我们要两个参数，一个是账号，这个账号呢是签名者账号，当然也必须是我们现在小狐狸钱包中的连接的账号。第二呢是哈希，这个哈希就正是刚才我们做的消息，打包的消息。这个消息是用什么参数得到的？刚才我们看到的这个串呢，用的就是 5B3 开头的这个账号，token ID 是0。因此呢，这个就是我们做签名的消息。我们先将它拷贝过来。我们有了这两个变量，就可以调用 Ethereum 变量 request 函数，使用 MetaMask Personal Sign 这个方法来帮助我们把消息转换成以太坊签名消息。这也是一个异步的函数调用。那我们同样 await。等待它返回，这里呢会拉起小狐狸钱包对它进行签名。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消息正是我们刚才这个 hash 变量的值。完成签名以后，就得到了这个我们所要的签名数据。我们回到课程，可以将这个签名数据复制，然后在课程中寻找一番，会发现这个呢就是我们刚才所说的五组数据中最后一个签名。这就是我们如何对消息进行签名。回到刚才这个签名操作，我们用的消息呢是对这个账号地址 5B3 开头账号地址做的消息。这个账号正好是 Remix 里面的第一个账号。如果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都是同样的账号，那这是本地环境的第一个账号，这也会为我们后续的合约演示做个准备，这就是我们如何使用钱包进行签名了。好了，那这部分我们就到这里。在创建完签名以后，我们来学习如何验证签名。为了验证这个签名，验证者需要三组数据：消息、签名和签名所使用的公钥。我们能验证这个签名的前提或者原因呢？是只有私钥的持有者才能够针对这个消息或者交易生成这样的签名，其他人是不行的。换句话说，如果不是私钥的持有者生成的签名，我们对这个签名进行恢复，所得到的所谓的公钥，应该不是或者肯定不是这个私钥持有者的公钥。我们正是通过这种机制来验证签名的。那我们来看看签名，通过签名和消息恢复公钥的算法是如何实现的。这里呢用的是 RSV 签名，签名中包含了三个值 RS 和 V。课程没有对这部分内容进行展开，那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去查阅相关资料，了解究竟 RSV 签名是怎么一回事，算法是怎么样的。接下来我们就看看如何通过 RSV 的值，以及以太坊签名消息来求得这个公钥。下面呢就是实现，这个函数当中呢用到了内联汇编，它所做的事情呢非常的简单。其实，首先检查这个签名的长度是否为65，如果不是呢，就表明这不是个有效签名。因此，我们也可以去查阅相关资料，确认和或者是学习为什么这个签名总是65，长度为65。接下来要做的事情就是从签名中读取 RSV 三个值。签名的最开始32个字节是签名的长度。我们可以根据注释来学习这部分。前32字节是签名的长度，因此我们跳过，读后续32个字节，这就是 R。再读32个字节是 S。之后的一个字节呢，就是 V。当我们得到这三个值，再配合消息，就可以调用 EC Recover 函数来恢复公钥，也就是恢复这个 signer 地址。当我们得到这个 signer 的地址或者公钥，就可以通过它来和我们所持有的，或者说我们所知道的私钥拥有者的公钥来比对，如果相等，就证明这是一个有效的签名，
否则就是无效的。这正是我们 verify 函数的实现。我们通过调用 recover signer 恢复公钥，然后根据我们所持有的这个公钥的地址来做比对，如果它们相等，证明是这个签名是有效的。在我们了解了签名的创建和验证后，我们就可以来学习如何利用签名发放白名单。那利用签名来发放白名单优势是什么呢？签名发生在链下，它不需要 gas 开销，因此这种方式会比 Merkle Tree 的方式要更经济。关于 Merkle Tree 和利用 Merkle Tree 实现 NFT 白名单，我们在第36课默克尔树中有详细介绍，同学们当然可以点击视频上方链接或按钮，回到当时视频分享来复习这部分内容。那利用 ECDSA 的方法呢，非常简单，项目方可以利用项目方自己的账号把白名单发放地址签名，然后呢，在铸造的时候就检查这个签名是否有效，如果有效，这证明该账号是有铸造的权利的，或者他有这个权限，那就可以继续完成后续铸造的操作。我们通过实例代码来看看究竟是如何实现的。课程定义了合约 Signature NFT， 其中呢有两个状态变量，第一个是 Signer，这就是项目方的签名地址，也就是它的公钥。另外一个状态变量是 Mainnet Address， 这是一个 mapping， 记录哪些地址已经做了铸造。当然这个第二个状态变量呢，并不是今天课程重点，关键是Signer 公钥地址，公钥签名地址，这个是我们在白名单中跟我们数字签名有关的。至于函数呢，有构造函数，构造函数除了 NFT 的名称和代号，这是 NFT 实现中我们如果是721的标准，它是需要的名称和代号作为构造函数的参数，额外还需要签名者的地址，也就是 signer。 所以我们在构造函数实现中也可以看到，除了调用父合约的构造函数，我们还为 signature NFT 合约的 signer 状态变量做了赋值。接下来是 mint 铸造函数，这里呢在铸造前会做必要检查，检查中最关键的一环就是签名的验证 ECDSA 检查，通过调用 verify 函数， verify 函数会为我们检查这个签名是否有效，如果是一个有效签名，则说明该账号有权做铸造，那就可以继续后续操作。另外有两个辅助的函数，一个是 getMessageHash， 一个是 verify。 getMessageHash 为我们生成或者打包消息，消息包含了两组数据，账号地址和 token ID， 这正是我们刚才在学习创建签名的时候第一步打包消息中用到的函数实现。验证呢也很简单，它调用了 ECDSA库当中的 verify 函数，这个 verify 函数呢，刚才我们已经看过它的实现了，它基于消息和签名来恢复公钥，然后跟自己合约所持有的项目方的公钥来比对，判断它是否相等。那这就是合约的实现，接下来我们通过实例代码执行来看看究竟它是怎么个工作的。我已经将代码拷贝到了这里，我的 signature 工作区，代码并没有做改动，那我们直接就进行演示。可以看到这里我已经将这个参数准备好了，名称 WTFNFT， 代码 WNFT， 签名者地址，这个签名者地址呢正是我们刚才在 OpenSea 这里使用过的，我们刚才也是刚才我们导入小狐狸钱包的那个账号，签名者地址也就是这个公钥，我已经在这里粘贴了，就可以进行部署。完成部署后，我们的合约在这里，
在这里呢，我们可以做 get message hash 这个函数的调用，来确认刚才我们学习的打包消息的时候得到的那个16进制表现是否是我们课程所提供的。我们打包的数据呢是这个地址 53B， 注意 53B 呢就是我们 Remix 里面这个账号的第一个，这也是我刚才用它来做合约部署用的账号，将其粘贴，然后 Token ID 0，这也是我们签名的时候构建打包消息用的 Token ID。 调用 GetMessage Hash 会得到这个串，我们可以复制它，然后到课程中来搜索一下，这正是我们刚才得到的这个消息。好了，在部署完以后我们就可以进行铸造。我们既然刚才已经比对过了，得到的打包的消息正是我们期望的，那我们可以铸造。我们现在已经完成了 OpenSignature 已经完成了一个签名，这个签名呢是为 53B 这个账号做的签名，因此呢 53B 这个账号是有权限进行 mint 铸造操作的。我们现在就来铸造一下 mint 地址呢是这个 53B 这个地址， token ID 呢是0，签名。我们来到 OpenSea， 我们可以把刚才生成签名复制粘贴过来，然后调用这个 mint 函数，交易是成功的，接下来就可以使用这个账号。我们来查询一下 balance， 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说明我们的铸造成功了。接下来我换一个账号，我换成第二个 AB8 这个账号，我也复制这个账号来尝试 mint。 当然现在 AB8 这个账号完全就还没有得到自己的有效的签名，没关系，我先用 5B3 的签名看看它是否成功。我们可以看到这里交易失败了，它理由就是这是一个无效签名 invalid signature， 说明 AB8 这个账号在拿到它的签名之前是无法铸造的。当然我们用这个地址查一下 balance， 会看到它应该是0。那我们怎么给把这个账号加入白名单呢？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为它生成有效的签名，用谁什么来签名呢？就用项目方的私钥。所以我们需要做如下操作，首先要为这个签名生成消息。在这里我们可以调用 getMessageHash account 是这个 AB8 这个账号， token 呢是0，我们调用这个函数就能得到这个消息，836开头。我们用它回到 OpenSea， 我们为它做签名。注意账号依然是项目方，也就是我们刚导入的那个账号，导入小狐狸钱包的账号。我们要为 AB8 这个账号做签名，那 hash 就要变一下，变成这个新的消息，然后再一次调用小狐狸钱包的 personal sign 这个方法。当我们调用的时候会拉起钱包，它会告诉我们接下来要做这个签名。那我们签了以后呢，就得到了长长的这么一串，这就是为 AB8 账号做的签名。我们用这个签名再去做铸造，应该就不会失败了。我们把这个签名放到这个 mint 的第三个参数中 transact， 它居然告诉我 token already minted， 每个 token 只能铸造一次，对吧？我们要来确认一下，对，这是721的。那现在我们就可以再做一个消息，这个消息呢是对 token ID 为1的 NFT 为这个 AB8 账号做一个白名单，所以我们消息哈希要改一下，我们把 token ID 改为1，打包消息得到一个新的消息，
这个消息呢，我们再来到 OpenSea 把 hash 做个赋值，接下来继续调用使用 personal sign function 对它进行签名。我们得到了这个签名，我们复制回到 Remix 再做铸造。我们同样使用 AB8 账号，这次呢我们要铸造的是 Token ID 1，然后签名粘贴进去。我们先清理一下这个交易的历史记录，然后铸造。这次我们就铸造成功了。我们会看到 AB8 这个账号这下是有权利，它在白名单上呢可以去铸造 Token ID 为1的这个 NFT。那就成功了。我们用这个账号呢再去查查 Balance。我们可以看到现在 balance 为1，它已经持有了一个 NT， 它 token ID 是1。好了，今天的这个课程的分享呢，花了可能较多的时间，我们主要介绍了数字签名，我们关键是学习了如何创建签名以及如何验证签名，最后利用签名机制来实现 NFT 的白名单。那这部分课程呢，中间的关于密码学的、关于算法的一些细节，也欢迎同学们课后单独寻找一些材料来学习这部分内容。那今天的课程的分享就到这里吧。如果同学们有什么问题，还是再次提醒大家可以在视频下方的评论区与我们交流。我们这里总结一下，在结束前我们还是总结一下吧。今天的学习呢，我们学习如何使用数字签名 ECDSA 来创建和验证签名，同时利用它如何来实现 NFT 的白名单机制。由于签名是链下的，因此这种方式呢更加经济实惠，它不需要 gas 开销。但是呢，用户需要通过中心化的接口去获取签名，这不可避免就牺牲了一部分去中心化的特性。我们会看到，刚才我们要生成签名，通过了在开发者工具中进行这些操作，也就是说，项目方可能会提供一些接口来为用户提供申请，白名单的权限。所以这就是签名方式下为我们的这个，会出现的什么样的一个状况。有部分接口会是中心化的。额外还有一个好处呢，是这个白名单可以动态改变，并不是提前就写死在合约里，因为我们合约里面并没有任何的状态变量或参数去约定、去限制这个白名单。所以就可以有非常灵活的中心化的后端接口，来接受任何新的地址或者对白名单进行动态的调整。那今天我们就到这里吧，数字签名这部分就基本上学习到这里了。那同学们有兴趣也可以完全通过这个机制来实现一套自己的合约，然后通过中心化的接口来设置动态的批准一些白名单的申请。来看看，体会一下究竟这个机制能够在 MT 的铸造中带来什么样的效果。那今天我们就到这里，好吧，同学们，我们下次再见，拜拜。